一個翹課的高中女生拖着沉重的形體爬進了沉默的鐘樓。在塔頂，她看到大鐘旁邊有具枯骨，女學生沒有尖叫。恐懼需要力量。鐘樓矗立在城市的邊緣，像一根被切斷的石化的喉嚨，在40年的暮色中保持着令人窒息的沉默。它不是建築，而是一場關於幾何與精確的噩夢。建築師用了37年的光陰，將每一塊花崗岩的孔隙填滿了數學的冷酷，確保當那口鐘敲響時，聲波能在這座石質的腔體形成一組永不消散、不增不減的完美駐波。那口鐘是铜與锡在煉金術的比例下誕生的怪胎，它的音頻被鎖定在絕對的中央 C， 共振誤差被詛咒在2/1000以內。鐘靜靜懸在塔頂，像一具倒置的華麗的銅棺，等待着那個不早一秒不晚一秒的永恆瞬間。翘課的高中女生拖着那蒼白而沉重的形體爬進了這座沉默的聖殿。女生書包裡塞着一張不及格的物理考卷，紅筆勾勒的分數像是一道在羊皮紙上流血的傷口，嘲弄她對這個世界的物理規律無能為力。女生爬上螺旋狀階梯，每一級台階散發着陳舊時間的酸腐氣味。在塔頂，她看見了那口鐘，也看見了鐘旁的那具枯骨。建築師就坐在那裡，他的骨骼呈現出一種病態的象牙般的色泽，手掌依然平替在鐘面上，仿佛按住時間的脈搏。夕陽從西窗斜射進來，將鐘面上積累了30年的灰塵照出了一層厚重的如葬禮金箔般的質感。建築師死前留下的那條灰塵弧線，曲率與他37年前設計圖上的某一筆畫驚人的重合。這是一種令人絕望的完美，一種拒絕腐朽的靜止。女生沒有放聲尖叫，恐懼需要多餘的生命力，而她早已被京劇的物理公式與學校老師的期待榨乾了最後一絲力氣。她蹲下來，在那具枯骨旁，順着那條弧線，用食指在灰塵裡畫了一個圓。當她的指尖觸碰到冰冷的鐘壁時，一聲極輕極細，如同昆蟲振翅的響聲在死寂中炸裂。那不是鐘聲，那是金屬在氧化的呻吟，是时間剥落的脆響。他將耳朵貼上那具銅色的子宮，在那一瞬間，超现實的幻聽如黑色潮水般湧入耳膜。他聽見了40年前溶液冷卻時原子間的劇烈收縮，聽見了鉛筆芯在圖紙上折腰時絕望的斷裂聲，聽見了燕子翅膀拍打空氣時產生的微小渦流，甚至聽見了一顆種子掉進磚縫，在黑暗中撐破外殼的爆裂聲。完美是死亡的另一種稱呼，孩子。一個低沉、優雅且帶着磁性共鳴的聲音從鐘影的深處傳來。黑曜石般的野貓正從鐘面的陰影中緩緩踱步而出，貓的雙眼像2顆燃燒的金色恆星，在昏暗中灼燒着空氣。建築師追求永恆的駐波，但他忘了，真正的生命是一場持續的俯視。野貓輕盈跳落在鐘面，腳爪踩在灰塵上，卻沒有留下任何痕跡。鐵鏽吞吃金屬，無聲卻堅定。生命流過縫隙，混亂卻真實。你書包裡那張不及格的考卷，正是你與這個不完美世界共振的心章。女生抬起頭看着黑貓，她感到一種頹廢的解脫感。她站起身，用校服的袖口用力的、粗暴地擦拭着那口完美的鐘。這動作像是一種神聖的褻瀆，又像是一場遲到了40年的洗禮。灰塵在陽光中瘋狂旋轉，
每一粒塵埃都像是微小的多稜鏡，反照出整座鐘樓的倒影。女學生沒有去拉那根早已朽爛如臍帶的鐘繩，她只是伸出雙手平踢在鐘面上，輕輕推了一下，鐘沒有動。但那一刻，鐘放棄了響聲，鐘接受了沉默，接受了灰塵，接受了那不完美的共振。女生背起書包，準備離開。就在她轉身的瞬間，黑曜石野貓優雅一躍，穩穩落在她那沉重的書包頂端。野貓如黑洞般深邃的皮毛，與她藍白的校服形成鮮明的對比。跟我走吧。野貓在她耳邊低語，溫熱的氣息帶着一絲乾枯玫瑰的香氣。高塔上的完美太過寂寞，我更喜歡街道上所有充滿誤差的喧囂。女生愣了一下，隨即露出了進入鐘樓後的第一個微笑。她背着這隻沉甸甸的代表着智慧與虛無的野貓，緩緩走下螺旋階梯。走出鐘樓時，夕陽已經沉了一半。城市的浮躁，車流的嘶吼，街坊炒菜的油煙，學校廣播的雜音，如龐大的混亂交響樂撲面而來。黑貓趴在他肩頭，金色的眼睛好奇打量着這個破碎而生動的世界。他從書包裡拿出不及格的物理考卷，將那些冰冷的公式與殘酷的分數折成了一架紙飛機。女學生揮手掷出，紙飛機在風中搖搖晃晃，它的軌跡完全不符合空氣動力學。它在空中翻滾、亂轉、墜落，最終掛在鐘樓外牆一根孤單的枯枝上。看，他對肩上的黑貓說，掉下去了，但它飛過了。這就是最美的共振。黑貓用尾巴輕輕掃過它的頸肩，那種微小的真實的觸感讓他感到前所未有的踏實。女生邁開腳步走向那片喧囂而頹廢的街道。她不再是一個失敗的學生，而是一個帶着傳意與野貓同行的路人。身後的鐘樓在暮色中靜默如謎，而他們的身影正緩緩融入那片充滿誤差卻又極好聽的市井煙火之中。